Hi, good morning, everybody！ 我是彤彤仔，今天要来净滩，看后面就是海滩，开心看到海就超开心的。哦，我拿好道具了，准备来去净滩。Go, let's go！这是大家收集的。差不多净滩完了，给你们看一下美丽的海滩。这是我净滩1个小时的成果。我之前在兰屿净滩的时候，大概1个小时可以捡2大袋吧。但是我觉得，就是我们只有一个海洋，我们只有一个地球。所以我们需要努力的保护它，所以不管在哪里，我们都要做好环保，好好守护我们的地球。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。如果喜欢这支影片，请给我一个赞。Product our CEO. Yeah. We are going to have lunch. Yay! Yeah, hungry. Yes.